来嘉义玩，不知道吃什么吗？今天带大家来这间人气餐厅仙月居，店内环境舒适又干净，不管是家庭聚餐、朋友聚会，还是多人聚餐都很适合。必点招牌人气炸子鸡，外皮炸的金黄酥脆，鸡肉鲜嫩又多汁，超美味。其他料理都是现点现做，分量实在，食材新鲜，每一道都让人一口接一口。来嘉义想找聚餐餐厅吗？快约家人朋友一起来仙月居，别忘了品尝必点的招牌人气炸子鸡。